大家好，今天我跟大家分享的是关于羊驼毛的趣事。一提到羊驼，大家第一反应可能都是可爱，然后就是它们的毛非常的柔软。其实也不是所有的羊驼都拥有柔软的毛发，每只羊驼的毛质都不一样的，所以给羊驼剃毛时，都会把它们各自的毛分袋装起来。这些袋子上都标有各个羊驼的名字。羊驼虽说很爱干净，但它们的毛也是很脏的。先准备这样的塑料筐，把袋子里的毛放入筐里。然后放入水中，先过一次水。洗的过程不要揉搓。看这水的颜色是相当的脏。拿起来后，尽量把毛发上的脏水按压掉。然后再在大盆里放入温水，在温水里加入一些洗衣液，把过了水的毛放到温水中浸泡三四个小时。三四个小时过后，继续清洗工作。之前我经常在我的视频里提到说，我住的地方比较缺水。所以我洗羊驼毛的工作一般都等到下大雨后进行，会先收集大量的雨水，然后一下子清洗大量的羊驼毛，这样子对我来说比较经济和实惠，又不会有浪费水的罪恶感。经过反复清洗后，直到看到大盆里的水变得比较清澈了，就算大功告成了。这样就可以拿去晒了，只要太阳够大，它们干得还是很快的。接下来的工作就是手动先把羊驼毛整理一下，也顺便去掉毛上的一些杂物，比如说干草之类的东西。整理的方法可以很多种，我一般会以不同的毛质做不同的操作的。像这样毛比较长的，我会这样子整理，把一整撮一整撮的毛先收集起来，这样子后期可以更容易的梳理。要是毛比较短的或比较凌乱的，我就可以以这样子的方式进行清理。有时候清理起来挺枯燥的，不过今天有只小家伙陪着，感觉好玩多了。
接着就是用专用的梳子把毛进行梳理。因为我不是专业做这种工作的，全属个人的一个小爱好，所以我的一些工具也没有那么专业，是比较初级的，但也够我使用。小朋友也有样学样，好像弄得也挺有模有样的。把羊驼毛梳理整理后，我一般以两种方式收集它们。第一种是这种比较简单的方式，直接卷起来就可以带入院了。另外一种方式比较可爱一点，我会把它们卷成小球状的毛绒球。看，这些是我梳理好的羊驼毛，两种形态的都有，毛绒球就比较好玩可爱一点。因为我用的梳子型号很小，所以每次梳的量也相对少一点，所以这些毛绒绒的球都比较小个。毛梳理好后就可以进行下一步了。先把毛拧成一股线，一股线的粗细可以自己掌握。我这拧的是比较细的一股线，完成一股线后，可以用这一股线再拧成两股或三股的线。我今天这个弄的是三股线。这是弄成三股线的样子，看上去效果还是不错的。这就是没有进行任何染料的全天然的羊驼毛线了。下期的视频我会用这些弄好的毛线编织一些保暖的日常用品，有兴趣的朋友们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之后
我会有更多有趣的手工视频更新上传。今天羊驼毛的第一部视频就先分享到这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谢谢。